上集说到，就在罗西塔他们准备离开联邦的时候，却突然遭到了陌生人的袭击。虽然他战力强悍，可也架不住双拳难敌四手，没两下便被蒙上了头套。而同一时间，塔罗尔这边也遭到了攻击，两个男人找上了他。虽然不知道发生了什么，但机敏的卡妈还是凭借着自身的能力巧妙脱了身。逃走后的他想先去汇合点看看发生了什么，可一到地方便傻眼了。只见汇合点只留下了马车，而车上的物资散落一地，看样子是发生过打斗。他戒备地扫视着周围，很快便在地上发现了血迹。瞧这架势，同伴们肯定是出事了。就在这时，他听到了一旁的仓库里有动静传出，而在里面的正是达里尔。他同样也遭到了两个男人的袭击，虽然凭借身手成功的反杀了一人，但此刻却被另一个大汉死死地压在身下。他使出全身的力气想要挣脱开，可都无济于事。这时弩哥看到了一旁掉落的匕首，想伸手去拿，可对方怎么能让他如愿，直接是加大了力度，打算一口气将他给按死。就在他俩缠斗的时候，先前被弩哥弄死的男人这时却是有了尸变的迹象。弩哥这边也是趁机抓住了插在男人肩膀上的短刀，手上一发力，直接是痛得对方惨叫了起来。肩膀上的痛感再次激发了男人的凶性。就在弩哥快要坚持不住的时候，卡妈及时出现了，直接是一板子将男人给拍翻在地。弩哥这才有了喘息的时间，赶忙捡起自己的短刀站了起来。还没等男人起身，他尸变的同伴已经扑了上来，当即就咬向了他的脖子，而弩哥则顺势上前拿下了双杀。看来他们的同伴全都遭到了袭击，就连孩子们也被抓走了。而在他们遇袭的前一天，因为亚伦四人是提前一天离开的联邦，所以他们并不知晓伙伴们的遭遇。就在他们朝着海边宾馆赶路的时候，亚伦拉住了缰绳停了下来，因为前方有一股狮群正在经过，再往前走的话肯定会被丧尸发现。这时杰瑞提议先就地休息吧，等狮群过去再赶路，可亚伦却不想耽误，觉得应该绕路继续前进。他想着赶紧把物资送到海滨宾馆，好确保他们没事，所以没有多余的时间再耽搁。几人见状也不再说什么，随即他们赶着马车开始从侧边绕路，打算从树林里穿过去。可让他们不知道的是，就在他们刚离开不久，其中一个丧尸便扭头看向了他们所在的方向。半小时后，他们在树林里走了没多久，马车的一个轮子便陷进了一个坑里出不来了。无论他们四人怎么使劲，可就是推不动马车。这时大聪明科尔提议要不就放弃马车吧，但亚伦却表示再尝试下，没有马车一车的东西也没办法拿。这一次四人都使出了吃奶的力气，马车也终于动了起来。刚才那一下直接是撞伤了他的膝盖，外加碰到了他的甲沟炎，直接给杰瑞痛得直喘粗气，看着鲜血都浸透了裤子，估计受伤不轻。在莉迪亚几人的搀扶下，他才勉强站了起来。可要再继续赶路的话，那就费劲了。这时亚伦扭头看了看周围，想找个地方休息下，顺便给他包扎下伤口。刚好不远处有片围墙，里面应该有歇脚的地方。10分钟后，四人进到了围墙里面，这才看清这里是一个游乐园。瞧这架势也是荒废许久了，里面也很安静，并没有发现有丧尸活动过的迹象。科尔正在钻木取火，他们打算今晚在这边休整一夜，等明天杰瑞的伤势好点了再赶路。这时莉迪亚走了过来帮忙，科尔近距离的看着他那粉雕玉琢的俏脸，忍不住就想凑上去一亲芳泽，但很快便被莉迪亚给躲开了。其实在他的心里还是忘不掉亨利那傻小子的，他也喜欢科尔，只是新感情还没有让他适应过来，随即找了个借口去到了一旁，只留下了黑锅脸的科尔尴尬不已。这时杰瑞把自己的膝盖简单处理了下后，不禁调侃地说道，这里还真不错，空间大又有围墙，附近还有水源，完全可以整出一大块地来耕种，简直就是神之国的 2.0 版本。这时亚伦表示天快黑了，大家早点休息吧，今晚他来守夜，毕竟是个陌生的地方，没人盯着不行。傍晚时分，亚伦和莉迪亚站在了阁楼上，二人也是一边闲聊一边扫视着周围。让他俩不知道的是，一只埋了吧态的小手悄无声息地扒在了围墙上。很快夜幕降临，二人围坐在篝火旁取暖。这时莉迪亚好似听到了什么动静，赶忙扭头扫视着四周。亚伦安慰他别紧张，自己刚刚检查了3遍，所有的出口全都锁上了。可渐渐的动静越来越大，甚至都有开门的声音传了过来。亚伦觉得应该是风声，他话音刚落，他俩就感觉到了不对劲，四周并没有刮风，哪来的开门声？随即二人相继站了起来，并掏出了武器。他们决定过去再检查一番。
可还没走2步，便看到不远处晃晃悠悠的走出来几只丧尸，而且后边还源源不断的有动静传出。看到这一幕，亚伦忍不住爆了一声粗口，二人都有些纳闷，这些丧尸是打哪冒出来的？而且看这个架势，数量起码得有个10几只。俩人也不畏惧，直接招呼一声便冲了上去。莉迪亚刚解决掉一只，就在他用棍子砸向第2只的时候，这只丧尸竟然死死地抓住了他的棍子。慌张的他掏出了刀子就扎了上去，可丧尸的身体却颇为坚硬。莉迪亚也顾不上其他，赶忙推开眼前的丧尸，和亚伦纷纷朝着后边跑去。科尔听到呼喊，也快速地赶了过来，刚到这就傻眼了。杰瑞的腿受了伤，所以落在了后面，周围便也有几只丧尸围了过来，急得他当即便交了大招。丧尸的数量实在是太多了，他们逼不得已赶忙躲进了屋子里面。就在他们疑惑不解的时候，一旁的门把手竟然转动了起来，几人不敢置信地看了过去，门把手确实在转动，而且还把门给打开了。杰瑞大骂一声，赶忙用身体挡在门后。几人听到他这么问，都不约而同地想到了低语者，只有低语者才会有这种操作，难道他们死灰复燃了吗？可当下也没时间给他们去猜想，挡在前面的货架已经快要坚持不住了。亚伦赶忙招呼莉迪亚二人，让他们去到屋顶。他俩也不墨迹，莉迪亚上去将天窗打开，然后翻了上去，接着他伸出手来，也将科尔给拉了上去。等他俩上到了阁楼，走到屋顶朝下面看去时，心里都不禁倒吸了一口凉气。这数量可不止50只左右啊，而且远处还有源源不断的朝这边走来。因为杰瑞腿上有伤，亚伦过去挡住房门，他让杰瑞先上去。费了一番功夫，杰瑞成功的爬上了屋顶。经过半天的折腾，他腿上的伤口又崩裂开了，痛得他直咧嘴。这时亚伦也翻了上来，他们3人看向了下面那密密麻麻的丧尸，现在得想办法脱身了，不然他们得困死在这里。莉迪亚想杀下去，但又担忧杰瑞的伤势。亚伦表示这样太冒险了，他让莉迪亚和科尔绕去侧边吸引丧尸，而他则从正面冲下去，想办法把尸群里的低语者找出来，然后干掉他们，不然他们是走不出去的。商量好后，科尔和莉迪亚当即便跳了下去。杰瑞现在的情况也帮不上什么忙，可就在这时，只见一只手扒上了屋顶，竟然是一开始那只不对劲的丧尸，他居然从下面爬了上来。这一幕简直不要太诡异。直到那只丧尸上到了屋顶，杰瑞这才发现了他，恐慌的他呼喊着亚伦，而那只丧尸竟弯腰捡起了地上的石头。亚伦听到呼喊，赶紧跑了过来，居然有丧尸爬上了屋顶，还会使用工具，冲过来就给了丧尸一拳。可这只丧尸明显不对劲，稳住身形后便又扑向了他。亚伦一拳一拳的捶打着，奈何对方皮糙肉厚，他索性伸出腿将其绊倒，然后骑在丧尸身上继续捶打着。他最痛恨的就是低语者了。捶打了一会儿后，他一把便将丧尸的头皮扯了下来，可看清丧尸的面孔，又着实把他吓了一跳。这分明就是一个丧尸啊！他赶紧拔出了丧尸胸口上的刀子，一刀便解决掉了这只不对劲的丧尸。做完这些，俩人都愣住了。How the hell did a walker do that? 很快天色大亮，经过了一夜的战斗，上百只丧尸全都被他们给解决掉了。直到现在，他们才思量了起来，为什么这只丧尸会如此的特殊？这一切根本就说不通。难不成丧尸在逐渐进化吗？另一边的俩人在收拾东西，他们要继续赶路了。这时莉迪亚叫住了科尔，经过了昨晚的战斗，他想明白了，谁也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事情，珍惜眼前才是最重要的。于是这次他主动的吻向了科尔，二人也正式确定了关系。收拾完后，他们再次驾着马车出发了，得赶快去到海边宾馆要紧，而且昨晚遇到的事情也要告诉同伴们。现在应该是有一部分丧尸产生了变异，进化到了下一级。经过了一夜后，时间线回到现在，鲁哥和卡妈还在联邦到处躲藏，现在其他同伴和孩子们都被联邦给抓起来了，就连达里尔的狗都没放过。二人现在是一筹莫展。达里尔提出去找墨瑟帮忙，但卡妈却认为墨瑟是听命于联邦的，很难让他站队到他们这边。接着他想到了一个人。Origin? Look at all the dark shit that goes on here. You want to find him? Yeah, but this isn't gonna be easy. Is it ever?